祁东家，祁东家，田老爷，哎呀，田大少爷，幸会幸会幸会，请坐。坐，哎，坐，请。哎，祁东家，你们初来徽州，疫后生又是刚刚开业，本应我带着儿子，带着礼物，登门祝贺的，没想到你都先来拜访了，实在是不好意思啊！啊，田老爷，您千万不要客气，请坐，请坐，请坐。敢问田公子，已经在钻研复原七言古墨了？一言大人设宴，给了徽州各家墨商展示能为的机会，田家岂敢怠慢？只是古墨复原不易，眼下也还在摸索。难怪，这徽州一带的生漆，都被田老爷给采购一空了。田家呀，自知制墨根基不深，没法跟各家相比，所以就多备了些原料，逐一尝试复原之法。做生意还是要向田老爷多多学习才是。哎，哪里，足够有魄力，好一招釜底抽薪。这是断了不少人的路，也抢占了不少先机啊。我听说现在其他几家还在为这生漆而犯难呢。见笑。不过七九听闻这徽州一带会有一批新的生漆，到那个时候，田老爷会不会也大肆采买啊？如果到那个时候在金钱方面有任何困难，可以找戚某，戚某愿意助田老爷一臂之力。多谢祁东家。来，喝茶。走。哎，果然啊，今日来到田家，看到这田宅如此大气，果然，田家是徽州制墨之首啊。小七，你这是谎报军情啊！单凭田大少爷看的古籍墨方，就可以看出田家底蕴足够深厚。为何你只告诉我传承100年的只有陈家还有李家，而田家是农？给田老爷赔个不是。不用，祁东家，高抬了。说到底蕴，哎呀，我们怎么能跟李家和陈家相比呢？哎呦，田老爷您千万不要谦虚。戚某初来乍到，但也想涉及徽州墨业，所以想了解一下各家是如何起的家，还有这墨法是承袭哪一派系啊？不妨田老爷说来听听。田墨也就是到了我的手上，才稍有起色，所以说谈不上什么底蕴，什么派系。那就更要向田老爷学习了。从无到有，田家竟有今天这般家业，令晚辈好生佩服。听闻祁东家年纪轻轻便是七帅的心腹，来徽州是为七帅承办军资，想必您也定非等闲之辈。置办军资一事乃是军中机密，知道我这层身份的，并无几人。田大少爷这么快就对我的身份了如指掌，一直有所耳闻，田家在徽州长袖善舞，根基颇深。果然，戚某今后在徽州还要仰仗田老爷，还有田大少爷。啊，好了，不说这些了。敢问祁东家这次来徽州，可带家眷？要不要我吩咐手下人备些薄礼送到府上，以尽地主之谊呀？七九替在天之灵的家眷，感谢田老爷。早年间，家中亲眷被奸人所害，现在只剩下七九一人。哦，
是言，是言。祁东家，莫怪啊。相信善恶终有报，您的亲眷必然沉冤昭雪，大仇得报。那就借田老爷吉言。老爷，赵大人到。赵大人，哎呀，这赵大人可是这县衙的赵申赵大人。看来田老爷和赵大人交情匪浅，难怪可以对戚某的身份了如指掌。行商行商，自古行商，半有关呢。祁东家，你不也走通了严大人这个路子吗？守将，既然今日有要客登门拜访，那在下就不叨扰了，告辞。今日不凑巧，照顾不周啊，还请祁东家多多谅解。下一次吧，我再备薄酒，再请祁东家登门叙旧。多谢田老爷。来，祁东家，以后多多关照，多多关照。哎呦，赵大人，哎呀，有失远迎，有失远迎。来，请。无需多礼，哎，赵大人。来，您快请。请。来，赵大人，请。祁东家，来日方长。小七，东家，看来这两人还勾结在一起，这倒也好。赵申，娘，回来啦。哎，你们俩怎么空着手就回来了？外头能买到的生漆全被买光了。那买不到生漆还怎么制墨呀？只要制出是奇岩古墨，便可得墨务官大人的青眼。恐怕现在整个徽州的磨坊都为了这个事儿卯足劲儿干的，这生漆自然吃紧得很。不过，我总觉得哪里有些奇怪。真娘，你七祖母这丫头啊，昨夜宴席上你替七祖母出了头，这七祖母还没好好谢过你呢。七祖母，您无需致谢，我这么做也是为了爷爷。那总归是你替主家接下了这份差事，你对主家是有恩的。这丫头，我们都知道，制七烟古墨与烧烟台不同，是制烟料配方产生的废漆废料，对烟棚来说，要求极为苛刻。你说那个老磨坊，年久失修，你干脆就回主家研制七烟古墨。那主家的工人师傅任你调配，一切损耗由主家担着，这样你就可以心无旁骛地研制，如何？七祖母，复原七烟古墨一事，真娘有几点想同七祖母讲。你说。第一，我只是回李家磨坊，并非主家，李家内宅之事，我不想介入。
丫头啊，祖母心里知道你对主家还有心结，我绝不会强求你。第二，若是景东叔跟绛月四叔母闹事闹到我面前，我定然不会忍气吞声，到时可别因为此事而耽误了正事。这一点你大可放心，你景东叔和四叔母那边，我定会打点好。这第三，此事我是为了爷爷，为了李家所接。若是这七烟古墨顺利研制出来，墨方可归主家所有，但是我们八方也要占一份力。至于多少，七祖母您看着定夺便是。合情合理呀，七祖母当然答应你。多谢七祖母理解。我的真娘啊，你果然长大了。瞧瞧如今的你，行事稳健，思虑周全，还懂得为自己争取。七祖母心里很是欣喜。那我这些，自然都是跟七祖母您学的了。跟我学的。真丫头，你在研制的过程中碰到任何难处，直接跟七祖母说。七祖母，这眼下正好有一事。今日我同哥哥去买生漆，这市面上都售空了。不妨不妨，你六爷爷那儿啊，在郊外有个庄子，新种了一片漆树，足够你用了。只是你六爷爷要你亲自去讨。七祖母，您就不能好人做到底吗？我还没好人做到底呀。你说说，你从七祖母这儿讨了这么多，七祖母就不能跟你还个价吗？真娘知道了，那真娘自己去找六爷爷。七祖母，若是这七烟古墨顺利研制出来，等我拿到钱，到时候请七祖母吃茶。哟，鬼精灵呢？好，我等着。去六爷爷那儿。哦，真娘，你是让我去当说客？六爷爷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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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我跟真娘来取生漆，劳烦您写个凭条，好让我们去找春花姑姑。你觉得自己真能复原这古墨吗？行，然后知之间，非力行焉者，不能知也。若是我都不去尝试一下，怎能知道我是不是能够复原呢？
这块墨和你在严大人宴席之上所见的奇烟结为古墨，资历、源流都不输他呀。你若是能看出这里边的门道，生漆我可以给你；若是看不出，一切免谈。六爷爷，这题款已经模糊不清，如何考究？题款若看得清，我还考你做什么？六爷爷，那七祖母都说，说这方墨虽然周深包浆厚重，但仍然挡不住墨彩神异，气韵隽永。从上面的云鳞纹可以看出，这方墨应当有些年头了。满满的药香味儿，这里面还夹杂着一丝恬淡味。若是我没有猜错的话，这关窍便是在这一丝的恬淡味。是荷花。我知道了，这方古墨便是名闻天下的龙香记。你可知它的来历？我小的时候听我爹爹跟我说过，说这唐明皇曾为潞州别驾，某夜伏案书写时，见这桌上的方墨上跳出一个黑衣小道士，如影而形，见到他便直呼万岁。这唐明皇问小道士其来历，小道士说：“墨之精，龙宾也。”之后唐明皇登基之末，便想到龙宾之事，便为此墨取名为龙香记。六爷爷，我说的可对？此墨关窍在于取荷花之叶荷墨。拿着凭条去西郊庄园找你春花姑姑领生漆吧。多谢六爷爷，那这娘不打扰六爷爷了。还给你，拿到。花儿，今天真是麻烦你了，还特意陪我跑一趟。这有啥的？出来春游多开心啊！况且我也好久没有见到春花姑姑了。听说六爷爷一直忙着磨坊的事情，他自己一个人在郊外的庄园，很久没有进过城了。我印象中春花姑姑的性子很是温和，她竟然一个人管得了这么大的园子，是不是姑父在帮她？原本啊，就春花姑姑自己一个人，又管着润歌，又管着一些婆子，管着下面的长工。正巧这阵儿好像姑父回来了，可以帮他搭一手。我爹说了，六爷爷对着姑父防得可紧了，就是为了不让他管庄园，才把他派去苏州去跑商。六爷爷这个心眼儿，防人跟防狼似的。谁说不是呢？哎，快到了，走。你小心，他待会儿撞你呢！赶快跑！
真娘，上等生漆昨日长工才割好，你跟花儿先歇着，我亲自去取。哎，春花，那漆树可会咬人，你就在此歇息，陪着姑娘喝喝茶，我去取来便是。多谢姑父。快，先坐，喝口茶。哎，春花，漆桶拿回来了。哎，真娘，你看，看看，足足3升的生漆呀！多谢姑父。哎，别，这漆桶太脏了，可别脏了你的手。没事的，我在家经常干活，这点脏不碍事的。哎呀，我叫个长工，给你们一路送回去便是了。那有劳姑父了。哎，你个臭小子你！啊，这生漆有毒，你想害死你爹呀？你还哭，还哭！你先别训孩子了，快去把衣裳换了吧。快去啊！真娘，实在对不住啊，孩子小不懂事，我这就让长工再去拿些生漆来。没事吧？痛不痛？不哭啊，不哭。给你吹吹啊。李德才，你往生漆里面兑了什么？为什么那么稀？春花，都是我不好，你就饶了我这一次吧，都是我不好，我糊涂，糊涂。你还不说实话？我就是瞧着生漆行情最好的时候，那田本昌出手又阔绰，我就许了田家5升。可谁成想，爹居然要把我们辛辛苦苦种出来的漆，就这么拱手送给那个甄姑娘，那不就不够了吗？你这说的什么话？真娘在咱们家制漆研墨，那是七婶亲自许诺过的，你又不是不知道。哎呀，春花，是我没用。真娘，久等了，姑姑。哎，怎么就你一个人？花儿呢？润哥哭个不停，花儿带他出去玩了。今天实在对不住啊，耽搁你这么久。姑姑，这些年您过得还好吧？还行吧。哎，这桶啊，其实挺重的，你拿回去的时候小心着些。哎，那姑姑我先走了，不打扰你了。正好我去找下花儿他们。好。姑姑，若是日后遇到什么事情，记得喊我，我一直在。也不知老夫人是怎么想的，让一个小丫头来当制墨师，你说谁能服她？啊，谁又能听她请？这不是胡闹吗？这不是？少管事，这几年磨坊生意差，本就兴不起，若是让那个甄姑娘来这瞎折腾一通，怕是更难管了。您到底是怎么个打算？稍安勿躁，我知道你们为难，咱们权钱呀，只当把磨坊借他用用是。那管事的还是咱们啊，他要用料用人都得从我这儿走。哎，这磨坊的规矩啊也没变吧？
你看啊，我先刮墨灰，然后刮完了以后呢，放贝香、乳香、梅花、桂花，我就揉面团，拿大锤砸，我就使劲砸。砸完之后呢？翻个面，继续砸。男左女右，该怎么样？哦，好的。邵管事，甄姑娘，这是制墨坊。这是和墨坊。哎，这是筛烟的赵师傅。赵师傅，一个女人能有什么大本事？赵管事，日后甄姑娘会经常在烟棚出入，你们还是要穿戴整齐。我们在磨坊干活，穿着一直如此啊。对呀，这要把大伙热出个好歹来，耽误了工期，谁来负责？再说了，进入李磨磨坊，向来是不论位次，一视同仁，总不能说来了个女的，就什么都变了吧？对呀，对呀。我当是谁呢？原来是那日不识我超平烟台的蠢货，左右见那丢人的又不是我，我有什么可在意的？哈哈，哎呀，好飒爽的性子呀！怪不得3年前敢当着所有人的面退婚，怕是那时起就不要什么名节和体统了吧？现在光着的人可是你们，要说名节跟体统，也是你们不在乎吧？快把衣服穿上。换衣服。甄姑娘，这里便是李磨烟棚，可供您使用。那邵管事，我需要烟碗30盏，灯草10烹，和墨大盏30，还有昨日我从六爷爷那里讨来的生漆，也请分装妥当，送到我的烟棚里。姑娘要这些，得先开单子去库房支。开单子在我这里，库房归蒋师傅管。东西拿到手，用了多少，留了多少，甄姑娘要自行留意。每日收工后做个统计。待此件事了，我还要验看收齐的。这么麻烦？这是李磨的规矩。明白了。生漆先用多少，后用多少，没个数目，重写一遍。邵管事，您看看，烟碗的型号和数量没写明确，重写一遍。甄姑娘要什么样的烟碗呢？头号是大的，还有3号，还有最小的。邵管事，给您，这次绝对没问题。
我回来了，真娘回来了。来，爷爷吃饭了，真娘回来了。吃饭了，真娘。来，快坐。多吃点啊，累一天了。真娘，你平时烧烟都眉飞色舞的，怎么烧这七烟台都愁成这样？以往这烧烟配比啊，都大差不差的。我不过管一些火候时机，可是如今，连烟油配伍也要一一试过，跟我想的实在差别太大了。生漆那东西稍有不慎，尤其气疮，用这药膏一擦就好。什么气疮？什么疮？没事儿。啊？来，我看看，看看你的手。没事儿。哎呀，娘没事儿。要命了，怎么这么严重啊？这支，来，这支我看看。没事儿。疼不疼啊？不疼。药给我，药给我，快点。你说说你，横竖都是挣钱，既然这七烟古墨这么不好做，你干嘛趟这趟浑水啊？受这些没必要的罪。受点苦怕什么？怕就怕有些人有些事情让我心烦，尤其是那邵管事，自打我进了磨坊，天天挑我毛病，不是说我取料没有登记，就说我这个用料数量对不上，取个烟碗再让我跑个3、4趟呢。这人真是太过分了。少安之做派，倒还和以前一样，如此，我就放心了。爷爷，您这话是何意啊？哦，你跟爷爷说一说，按你的计划，这烟要烧到什么时候？大致要到下个月配伍才能一一试过。下个月，还要1个月呀？这还算快的呢。我估算了一下，大概还有200余种配伍。啊，这得烧到猴年马月去啊！来，那针，就算烧到猴年马月，我也要试。那当年爹跟爷爷不都是这么烧过来的？哎，倒也是。当年你爹啊，烧烟一起就是20多盏。是啊，配伍虽然不同，那终归不就是烧烟吗？我若是点上数盏一同烧，那必定能快一些。娘啊，还得是您呐！怎么了？爷爷，我不吃了，我去烟棚再试一试。饭还没吃完呢，吃完了再走啊。你没吃几口？来来来，走啦。
瞧瞧，我这古墨漆砚台复原的如何？来，这漆砚台有钝感，论成色，只能勉强算是良品了。拿来制墨不过是凡庸之物。这是200余种配伍当中最好的砚台了。要不，我再将那些生料分得细一些，我就不信了，我一滴滴调整，还找不出最佳的配伍。真娘，爷爷，我怎么觉得好似生漆和桐油相容不恰所致？爷爷，我可是按照您说的，每份生料配好以后，都用竹制的杵臼徐徐拌之，以防浮沫翻起。你这样，去备一些豆油、麻油、荤油、茶籽油。尽量呢多备一些种类，分量不要太多。嗯，若是在这些油料当中找到合剂兴许啊，可以让生漆和桐油彻底的融合，这是烧盐的土办法。我知道了，爷爷。荤油，这荤油烧烟的配方，我怎么觉得我在哪儿见过？荤油烧烟，我一定见过。杂用至7次烧之，得烟极晶黑，名为漆烟。荤油，果然是用荤油。孙管事，正好我要去找你们呢，你们快来看看。我昨日突然想到了2个法子，我便来烟棚试了试，现在这烟台是不是可用了？虽有华彩，但油性太大，木泥反而难以成型，松散易碎。看来还是未得要领。没关系，我再试便是了，不打扰2位了。祁东家，请稍等，待我前去禀报。
是最简单的魔方，好变得很。你怎么来了？七祖母，这是我今日才交的新朋友，他不是云兰儿，他叫骆文谦。骆文谦，这盏鱼灯送你。谢谢。小妆映铜镜，胭脂成红衣。回墙青砖掩湿篱，孤雁落成萍，孤芳难自已。过往细细无归期。一抹微风为我添妆，一抹微影引我心上，一抹微声与我荣光，一抹为我痴狂，纵我心光。一抹微风为我添妆，一抹微影引我心上，一抹微声与我荣光，一抹为我痴狂，纵我心光。以爱为我，你让万物生